站在这个舞台上，就是因为一个女孩。你知道自己错哪儿了吗？答不上来，就别指望我再跟你过。一个我默默喜欢了很久的女孩。对不起，我就是这么爱斤斤计较，配不上你这么宽宏大量的好人。可是我一直没有勇气说出来，但是我现在不想隐瞒了。你以为你拼了你这条老命，你就能赢过我？告诉你，没门！ 孟丽君，我要告诉你，我喜欢你。孟丽君是个好女孩，更是难得一遇的可塑之才。原来在我心里，从来都没有真正的放下过想要当一个好歌手的梦想。所以我不希望因为任何事打乱她的脚步，尤其是你。你不觉得你已经越界了吗？ 这样的事你能不能别过问了？因为我控制不了我自己，我怕你伤心难过，因为我喜欢你。沈梦君啊，他一辈子都扶不上墙。沈梦君，你跟这照片上的人一模一样，你就是沈梦君。哎哎， 那个药啊，可不是一般的药，吃了它呀，能不好变年轻的。我现在也变成20岁了，以前的日子啊，我们可以再重新过一遍了。过一遍还不够，还要再过一遍吗？你谁啊？我爷爷呢？妈关机了。妈从来都不关机的。 你就把身边的人都赶得远远的，你爸妈都不回家了。明明是他们心里没有我，他们不待见我，好不好？要么你现在你就跟我回家，要么以后我就当没你这个女儿。哎，你怎么跟我奶奶一样呀？我真的快撑不下去了，妈。你告诉我怎么办？你非要这全家都要跟着你一起还债吗？ 你还要去参加决赛，你还要争冠军呢，你还有很多很多的事情要做呢。如果说变年轻的代价是要毁了这个家的话，那我真的不知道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，妈。 我有比唱歌更重要的梦想，我现在必须要守护它，不惜一切。